这套诉讼文件是已经在香港办理了公证和认证手续的，但是送到法院去立案的时候，被立案庭拒收了。为什么？为什么？每个人都翻着看看，看看啊，分一分。这就是你们干的工作。发现问题了吗？应该是广东省写成了广州省。听见了吗？广东省写成了广州省，多么低级的错误啊！因为错了这一个字儿，我们就被拒收了。这拒收意味着什么？范小天，你说。这意味着要重新做一套诉讼文件。你说的是句实话啊，但这是句废话。还有呢？可能还要再多花几万块钱。比这严重。高峰，你说。文件被法院退回，需要重新签署。可是这样一来一回，耽误了时间，我们很有可能超过了诉讼时效。由于我们的错误啊，超过了诉讼时效，那么客户就会起诉我们，就会要求我们赔偿。这份诉讼文件是我们的一位资深的律师让他的实习生帮着起草的。我怀疑啊，他自己就没有看，就直接把它发出去了。但是就是因为这个错误，现在弄得我们律所很被动，我们还要专程派人飞到香港去给客户道歉，请求谅解。如果客户不谅解我们怎么办？那么我们的律所的声誉就会受到严重的损失，而这位资深的律师呢，恐怕也要被告到倾家荡产。这么低级的错误，居然出现在我管理的实习生的队伍中。所以从今天开始啊，你们每个人要参加律所的职业训练，并且通过考核。具体的说，就是由我来决定你们是否可以继续在全景待下去。我知道我欠你一个人情，现在你是让我来还的。我是代表我们律所来给您道歉的，希望能征得您的原谅。我们一定会想办法尽量弥补我们的过失。当初如果没有你鼎力相助，我钟宇现在恐怕还在吃牢饭。你说什么呀？那是您吉人自有天相。我曾经是你的客户，但是后来你去留学了，就换顾杰接手。我对这个顾杰啊不太满意。是罗宾老师出的问题啊？我只给他订了1天的酒店。这件事呢，我可以不追究。重新准备一份诉讼文件，加急应该也不是什么难事，就是多花一点钱而已。但我有一个条件。您说，以后你来做我的法律顾问，你来管我的事，我不想再跟顾杰打交道。这不太好。我知道你在考虑你跟顾杰的关系，你们毕竟是同事，他呢又是创始合伙人，你要顾及他的面子。但是，你们律所应该考虑到客户的感受啊，还有客户的利益啊。哎，如果你觉得你说不出口，那我直接找你老板去说了啊。封印我也很熟的。周总，是这样，顾杰最近家里的事情非常多，他父亲住院了，一直在重症监护室。你知道这个人比较好强，他跟谁也不说，所以您都理解。哎呀，他应该早点告诉我，所以我会告诉他，赶紧去照顾好父亲，不要来照顾我了。客户可以换别人来照顾啊，但孝亲这件事情不能让别人替代。你再考虑考虑，看能不能再给他一次机会。哎呀，我求求你了，你不要再替他求情了。哎，我们公司也有董事会，有大股东的。发生这么严重的事情，我可以不计较，但是我总得给他们一个说法吧。这样吧，我就这么说啊，人家律所呢，已经道歉了，啊，也同意补偿，
还给咱们换了一个律师。这个律师呢，是他们律所里面最棒的律师，曾经得过全亚洲最佳律师的荣誉，一般人都请不到的。现在这位大律师同意接我们公司的案子，做我们的法律顾问了。但是呢，我们不能再追究对方律所的过失。我这么说的话，应该就能说服董事会的大股东了，你觉得呢？罗律好。顾姐在封印办公室，在告状吗？她会恨你的。我让他免于被告，免于被追偿损失。但你让她丢了客户，是他自己丢了客户。如果是她自己丢了客户，她会恨客户；如果是你让她丢了客户，她就会恨你。麻烦你让黛西到我办公室来。哎，你知道枫叶和顾杰他们俩在吵什么呢吗？不知道啊，吵什么呀？你真不知道啊？不知道啊。罗宾揪住一字之差，直接让客户炒了顾姐。你们的一字之差可以让律所成为被告，本来人家告的是顾大律师。丽娜老师，罗宾找你。哦，好。广东省弄成广州省是你干的吧？啊，那个是客户送来的文件，那个文件它本来就是错的。人家弄错了，你也没看出来啊？文件送过来，我就直接交给顾杰老师了。这么说来，是你替顾杰老师背的黑锅了。外面可都说是他实习生干的。他那么多实习生，又不是只有我一个。现在他们双方的争议就在于究竟是劳动合同还是劳务合同。如果是劳动合同的话，是要支付赔偿。你都跟周宇说了我什么？我一直在恳请他，希望他能再给你一次机会。你为什么要跟他说我父亲病了，现在在重症监护室？因为我希望他能够谅解你。结果就是他变成了你的客户。没错，这是最好的结果。否则他很可能会起诉律所，你也会因为你的过错失误而被追究责任。同时，你一样会失去他，因为他对你的不满已经不仅仅是因为你这一次一个字的失误。这么说，我还要感谢你。我不需要任何人的感谢。那你跟我说这些干什么？是你突然闯进我的办公室，打断了我和我助理的正常工作，并且质问我到底跟钟宇说了什么，好吗？早知道是这样的结果，我就自己飞过去直接找他了。顾大律师，我希望你能想起来，当初是你找我，你说钟老板不肯接你的电话，是你在求我。是我求你，那是因为我知道你跟钟老板关系好，你们有交情，但是我没有想到你会让钟老板换了我。原来你是这样想问题的。好，那我现在认真告诉你，我没有。那你怎么解释现在钟老板变成了你的客户？实力。什么？实力。如果你有实力，你可以抢回去。我所有的客户你随便抢，欢迎竞争，愿赌服输。
好，罗宾办公室。你继续。他们公司在员工的电脑里面安装了监控软件，所以前运营总监在投出简历半小时之后就遭到了公司的辞退。运营总监认为公司侵犯了他的隐私权。他们安装监控软件的时候，告知员工了吗？这个一会儿等白总过来，我们可以问一下。白金红已经到了，比预约提前了40分钟。罗律师，气死我了！别生气，有什么话坐下说。我们的设计总监，我对他多好啊！设计总监？白总说的是前设计总监，不是我。气死我！不是，运营总监在告你们侵犯他电脑吗？对，是前运营总监在告我们。可是我要告的是前设计总监，那是2个人2个事。那你们公司真的挺有意思的，前高管离职，不是告公司，就是被你们公司告，全是白眼了。我们那个运营总监，我要不是安了监控软件，我都不知道他一边在我这拿着高薪，一边跟对手的公司眉来眼去，他还有脸告我。还有我们那个设计总监更过分，他说他父亲生病要回去看他，我说行啊，我就答应他走了，我还给了他2万块钱。你说我做的已经很好了吧？可是他怎么对我，气死我了！你先别生气，啊，有几个问题我们需要问一下。问。你们公司安装监控软件的时候告知员工了吗？有什么区别吗？针对各类职场常见的监控行为，法律上是有不同的解释的。判断是否侵犯其隐私权，最重要的一个因素就是是否事先告知。监控软件是安在我们公司电脑上，公司电脑是公司资产。我在我自己公司的电脑上安监控软件，还要事先告知吗？但是员工会认为说，你连上个网查个快递都会被公司盯着。我每年拿出10多万安监控软件，我不是盯他们查快递的，我是要看他们工作的时候有没有给我干活。否则你花8个小时干活，5个小时网上购物，3个小时互动工作，那我给你和花8个小时干活的员工一样开钱，那我不是被他们耍了吗？不是说不能监控，而是说安装之前有没有事先告知。我是想知道，你们公司有没有规定工作时间不允许做工作以外的事情？当然。这员工手册上都有的，而且白总明确跟大家都说了，公司电脑是大家上班的时候用的，不可以把个人信息通过公司平台传播，公司技术部是可以看得到的。那就 OK 了。既然员工手册有明确规定，公司的电脑只能用于工作，而且已经履行了告知义务，那么就不构成侵犯隐私。当然不构成。身为运营总监，在我们公司给其他公司发邮件、投简历，这样的高管，你说留在公司？留着过年啊？没错，这完全是他们咎由自取。罗宾他不是这种人。哪种人？他断然不会抢您的客户的。白金红就是我的客户。大家都知道白金红是您的朋友，不是您的客户。他不会娶你的。有什么可以帮您的吗？我今天去见客户了，还跟客户吃饭了。对，是他请的我，他跟我咨询一些关于并购方面的问题。您是这方面的专家呀。谢谢。你这话是什么意思呢？你真这么认为吗？事实就是事实，我怎么认为的不重要。那是什么意思？你给我解释一下。你是说我是这方面的专家，它是一个事实，但是同时呢，你也这么认为？还是说我是这方面的专家，它是一个事实，但是你并不一定这么认为？这句话既不是事实，我也不这么认为，就是一句客套话，行了吧？你是不是现在特别想打人？我不打女人，但是我不明白为什么你对我这么不友好。我对你很友好啊，我只是用你平时的方式对待了你。你不是经常标榜这种令人不愉快的沟通方式是忠言逆耳、实事求是吗？好，那我理解你的好意，那我就从今天开始努力学着用一种让人愉快的方式说客套话。你放心，这事情交给我们。
我听说顾杰跟罗宾大闹了一场。你吃的是火锅，你怎么知道？一般吃过火锅有正常嗅觉的人肯定能闻出来。重庆老火锅，9宫格，香油、蒜泥调料，这么明显吗？嗯。那咱们言归正传啊，我是问，顾杰他为什么跟罗宾大闹一场？毛肚、鹅肠、午餐肉、老油条，那么大味儿吗？罗老师，您刚才为什么要打断我？打断你需要给你理由吗？您知道我要说什么吗？您就打断我。给老板普及一下什么叫员工的隐私权，教育老板不要侵犯职工的权利，让老板觉得比你笨，比你傻，什么都不懂，这需要你来教吗？我去他们公司做过调查，大部分员工他们都感觉到非常的压抑，不喜欢公司的文化。他们那个前运营总监之所以给其他公司投简历，也是因为这个原因。谢天谢地，幸亏我打断了你。为什么？那我问你，如果不打断你，打算跟他说什么？我打算跟他说，白总，我知道您之所以在公司的电脑上安装职场监控软件，那是因为您发现不打招呼就离职的员工以及消极怠工的员工实在是太多了，其中有一部分还是高管，所以这让您非常的恼火，所以您就决定在公司的电脑上安装职场监控软件。这样一来，不仅可以实时查岗，而且还可以预知谁有离职倾向。那又怎么样呢？可是事实上，员工和高管他们为什么要离职？真正的原因是他们对公司很失望。你是在教白敬红如何管理企业吗？请问戴叶小姐，你管理过公司吗？有过什么成功案例吗？我是说，经过我的了解，现在他们公司离职的意愿更加的强烈了。只不过他们为了不被监控到，就选择不在公司的电脑上去投简历、收邮件。公司的监控就只能监控到他们在电脑上干了什么，但是没有办法监控到他们员工脑子里在想什么、干什么。你是怎么了解到的？我跟他们的员工交谈过。谁？告诉我他们的名字。那我不能告诉你。你被炒掉了。啊？明白了吗？我为什么要拦住你、打断你？可是没有可是。我们是法律顾问，是帮助客户解决问题的，所以请你现在出去好好的了解一下专利法和相关的判例。罗老师，我觉得我们这么做不妥。哪里不妥？这对他们那前设计总监不公平。他的作品公司看不上，让人家反反复复修改了那么多年，那人家当然不乐意了。那他可以光明正大的跟公司说不干了呀。为什么要骗公司说自己的父亲生病了，要去照顾自己的父亲？白敬红的脾气刚您也看见了，谁敢跟他说实话呀？所以你的结论是，公司高管可以欺骗公司，叫情有可原；公司加以制裁，就叫不近情理。不，我的意思是说，公司他应该首先检讨自己。我请你来做我的助理，是来服务客户的，不是让你来给我的客户上德育课的。我这可不是上什么德育课，我这是在讲道理呀。罗老师，在法律上，白敬红他可能可以胜诉，但问题上在这次你是真的被炒了。罗老师啊，你跟我开玩笑的吧？这有什么好被炒的？那我再说一遍，你是真的被炒了，回家吧。不可能！刚刚您过来的时候，我看到您的小肩膀抖动了一下，您肯定在跟我开玩笑，您在偷笑对不对？你肯定是在偷笑，我怎么可能会被炒了，对不对，罗老师？出去了解一下相关的判例。好嘞。怎么了？我最近想休个假，什么假？婚假？年假？是有什么事儿吗？没有啊。你电话一直在震。哦。
垃圾电话。行，那你跟黛西交代一下。嗯，谢谢。到底什么事儿啊？如果需要帮忙，随时告诉我。没事儿。旅途愉快。拜。嗨，简明姐。哎，罗宾，我们可是为你报了一箭之仇啊！我跟谁有仇？史上最贵退一赔三汽车案，退一赔三啊，1650万。这跟我有什么关系？没关系，蓝红没有找过你啊？有关系吧？你也学地下车库？当然不。 550万的进口豪华车售前维修过，车主最后获赔1650万元，堪称史上数额最高的退一赔三汽车维权案。车主称，销售商承诺是全新英国原装进口豪华车，但是保养时发现车有过大修记录，一审判决撤销合同买卖，车主退车，销售商在退还车款同时做出3倍赔偿。 我输入我的生日，门就开了。你别紧张，你家又不算什么国家机密。但我的住宅受法律保护，准确的说是受宪法保护。宪法第39条，中华人民共和国公民的住宅不受侵犯。所以啊，那就请你不要知法犯法。那你告我呀，你就告我非法入侵他人住宅。 行为人在未经住宅主人同意，非法强行闯入他人住宅，或者经要求退出仍无故拒不退出的，原则上就已经构成非法闯入他人住宅，按理应立案予以追究。我在办公室没有答应的事情，在家也不会答应。那我就不离开了。你这是不讲理。我没打算来跟你讲道理啊。 哎，你去哪儿？我走啊。你为什么要走呢？现在是我闯入了你的住宅，你可以报警抓我。你已经劝我离开，但是我拒不离开。报警！我现在帮你打120。怎么了？我不想跟你缠扯不清。 我但凡能找到别的办法，我肯定不会再来求你。但是我没办法了，我一审输了。现在网络上、报纸上全都是我们的负面新闻，说什么这是史上最贵的汽车维权案，我们必须要上诉。2审对我们至关重要，我们不能被贴上不法商家的标签。我老公被气得心脏病犯了，现在还在医院里躺着。
我可以给你推荐律所、律师。我不要。你认识的律师我也认识，你推荐的律所我也能找到，但是我不信任他们。我们一审找的也是大律所的大律师，官司输了，他一点歉意都没有。那依你的意思，官司输了，律师要给你写一份检查？我不是这个意思。我自己也有律师证，所以你应该知道。我知道，我知道我们胜诉的机会渺茫，但是哪怕只有一点点希望，我也要去努力。我们输不起。罗宾，我需要你的帮助。你可以去找何塞。何塞？你怎么想的把我推给他呀？何塞和汽车流通协会专家委员会比较熟。那有什么用呢？你们之所以一审被判赔1650万，是因为你们被认定消费欺诈。只要你们能够证明你们的行为不是欺诈行为，怎么证明？让何塞去找专家，说明 PDI 程序是行业惯例，是否告知消费者，并没有法律明文规定，并且更换车窗、补漆行为，并不会对人身健康、安全构成潜在威胁或者实际损害，所以不构成消费欺诈。现在你可以走了。谢谢你。不客气。以后我们可以做朋友吗？你还怨恨我？不，我不喜欢占朋友的便宜，但也不喜欢被朋友占便宜。你是怕我以朋友的身份占你便宜啊？不是朋友，谈不上占朋友便宜。我不会占你便宜的。二审胜诉之后，1650万就是我们付你的律师费。我们不怕花钱，我们注重的是商誉。就跟何塞谈吧。你确定？我确定。我突然觉得我们有很大胜算的可能。当然，我知道。那你为什么要给何塞送这么一个大礼包？因为我不想占这个便宜。我不知道我会不会后悔。我不后悔。也不后悔什么？无论什么，只要过去的，我都不后悔。向你学习。心想事成。你知道我心里想的是什么吗？对不起，我还有工作，我真的好几个电话都没有回。我听说了你跟你助理的事情。你想说什么？他比丽娜更适合你。你知道我们两个为什么不能做朋友吗？因为你不喜欢听到真话。
谢谢你的酒，走了。什么事儿？没什么事儿，我拨错了。你拨错一个电话有可能，但是连续拨错7、8个，可能手机中毒了吧，自动播出的。对不起啊。不是真的有什么事儿吧？没事儿，晚安。哇塞！我去，这真的假的？你这是啊？没错，全世界排名前10的法学院。哇塞！哎，你怎么没跟我说呀你？我怕我万一没考上呢。耶！过来！你怎么那么胖呢你？我终于考上了。这事儿今儿必须得解决了。没有资格跟我谈。什么？你松手！你干什么啊？你干什么？走。我告诉你，今儿躲得了初一，躲不过15。他谁呀？不重要。不重要，他为什么拉着你？你在大街上被疯狗咬了，你会问疯狗为什么咬你吗？是啊，疯狗为什么咬你呢？你吃早饭了吗？没事，我去帮你买。审判长，被告在交车前对于油漆和窗帘的处理未予告知。被告对我的当事人销售的是一辆大修过的问题车。原告关于车漆打蜡抛光和窗帘更换属于大修的主张，这与公众对于大修的合理认知有着明显的不符。经销商提供了车辆的全套正式进口手续，车辆未被他人使用，符合合同约定。被告未提供任何证据证明已告知车主本车的维修情况，故可以认定其故意隐瞒车况，侵犯了消费者的知情权，故构成了欺诈。经销商与原告签订销售合同之时，新车尚未到店，也就是说，经销商当时并不知道车辆存在的瑕疵和问题，而经销商将车辆交付给原告之前，已经对车辆存在的瑕疵和问题进行了处理，并且进行了记载，将这些记载的信息上传到原告可以通过一定途径查询到的网络平台上。也就是说，经销商
并没有故意隐瞒的意图。你好，你好，赛老师，你好。那斌，来，看看这是谁，还认识吗？你好，你好，康阿姨，咱们大学宿舍的保洁阿姨，我当年跟康阿姨很熟的。康阿姨，康阿姨还认识这是谁吗？认不出来了。何塞，何塞，啊，赛，何塞啊，娘哎，我都认不出来了。你上大学的时候，那时候比现在瘦的多得多了。康阿姨，何塞现在就不愿意听别人说他肥。哎呦，虽然他确实很肥。挺好，挺好。康阿姨，您坐。挺啊，我是您的案子呀。这康健是谁啊？俺爹呀。哎呀，今年90了，稀里糊涂的就签了这么个合同。90了。这脑子还清楚吗？精神没问题吧？是不是老年痴呆了呀？这是。何塞，康阿姨，您别在意，他就是想了解一下情况。我知道啊。那个，我找了校长老师了，都给我出主意了。说我爹要是糊涂了呢，这个合同就无效了。可是我们家那老糊涂一点不糊涂呢，身体好着呢，口齿清楚，怎么看也不像有病的。哎呀，他就是让中介给忽悠了。不好意思打扰了，罗老师，姚江和他的律师到了。他有预约吗？有，我跟丽娜姐说了，就是约的今天。康阿姨啊，这样我来了一个客户，要去先接待一下。你跟何塞说，您放心，我们一定替你讨回公道。哎，你忙啊！你坐着。哎，你忙你的哈。电话在响。骚扰电话。你都没接，怎么知道骚扰电话？打10几回了。今天的日程里有姚江吗？没有啊。有，丽娜姐，你看一下手机，我是在微信上跟你说的。对不起，我忘了，可约到一块儿去了。等一下，你记得把康阿姨的合同复印一下。好，现在就去。这2天你不是说要休假吗？我先不休了。罗老师，不用解释，不是你的错。不是啊。丽娜姐，我感觉她最近好像有点不大对劲儿，她经常魂不守舍的，你说是不是发生什么事儿了？我就觉着这事儿不公道啊，不能这么欺负老年人呗。俺爹就是多了，成天在家窝着，根本不知道外边的事情，他脑子里就觉着100块钱，哎，多得不得了了，根本不知道房子的价格。他要知道的话，根本不可能签这种协议。我是姚江的律师海叔。输赢的输吗？哦不，舒展的舒。哦，同音。我们还是言归正传吧。好，我也喜欢看门见山。我们希望你们撤诉。撤诉？条件呢？什么条件嘛？哎，我本董岗啊，这个事情呢是这样子的，这是柏静红不要的项目，哎，他自己扔到垃圾桶了呀。我们捡过来之后带到新的公司，我们做大了。他眼红了呀，他就来告我。他说我利用职务之便偷取了公司的信息，不能这么不讲道理吧？他自己 pass 掉的东西 pass， 你晓得吧？怎么 pass 就是不要了呀？他不要，我捡起来我做大了。他现在眼红，他来告我。可能农岗天底下有这么滑稽的事情吗？可是他有专利产品证书，你没有。哦呦，那个证书我晓得呀，那个也是在我们做大了之后他才去申请的吧？那你和你现在的老板为什么没有在这个产品大卖之前想到去申请专利呢？据我所知，是您给他出的主意，找人修改了图纸，然后去申请的产品专利。这从申请产品专利的时间就能看出，这是我们产品大卖之后。据我所知，专利申请
被谁抢先注册，对谁就更有优势。我有个问题想问您，你说，您信仰法律吗？忽视专业技巧谈信仰法律是要输官司的，而且一点都不冤。是赔了。哎，我们还没有谈完。我谈完了。如果你觉得还没有谈完，可以跟我的助理继续。顺便说一下啊，我从不跟忽视专业技巧或者缺乏专业技巧的专业人士谈专业。哥们，看看呀。那你来看看了。咱就走法律程序了，你知道吗？我已经到律师事务所了。像这种轻微瑕疵未告知消费者的，是否构成《消费者权益法》中的欺诈行为？这是本案的焦点之一。我接受个电话采访啊。抗议呢？你说，哭着走了。啊，您说啊。对。你怎么可以让他哭着走了？你还指责我为什么让他哭着走？是你把他甩给我的，好不好？我没有把他甩给你，我是因为有其他的客户。你明知道康阿姨这个时间段会来，你干嘛还约其他的客户？我说了，我马上就回来。马上是多久？1分钟、5分钟？我等了你整整10分钟，你知道吗？律师出售的是时间，你把你自己的时间用作收费咨询，让我在这给你还人情啊？你把康阿姨当做人情，你把康阿姨当做情人啊？请你以后不要指责我没有拿你当朋友。难道你什么时候把我当做过朋友吗？是的，我曾经有过这个念头，也考虑过把你划到我朋友的候选名单里，但现在被彻底划掉了。鬼才相信。没错，因为你从来不知道什么叫相信。哎，康阿姨那合同就是这么签的，对吧？白纸黑字的，你让我怎么样啊？喂，刘主编啊。他们走了，我给了他们逃生的机会，但是他们觉得冤。打官司打的就是证据，他应该在离开百金红公司当天就把自己的作品申请专利。他只是一个设计师，他不懂得产品专利法。他以后就会懂了。也许他没有以后了。你是说我毁了他？我是说，您应该设身处地的为他着想一下。他在百金红那里并没有得到赏识，他自己辛辛苦苦设计出来的东西，被老板亲口告知没有市场前景，他当时都抑郁了。不是他对不起他原来的公司、原来的老板，而是他原来的公司、原来的老板对不起他。我们不是他的律师，我们是百金红的律师。但是这对他不公平。我们都知道。这是他的设计，是他的产品大卖了之后，百金红才翻出他原来留在公司的图纸，稍微改了2笔就去申请的专利，是您给的律师意见？是我给的律师意见。我之所以给他律师意见，是因为百金红是我的客户，他跟我们签署了专项法律事件委托合同，我们是专业人士，所以就要给出专业意见，而不是像今天来的那个叫什么书的律师，只会一味地谈法律信仰。却连基本的专业技巧都不具备。但是您在给出专业的意见的时候，是不是应该要兼顾一下公平？公平？你知道什么叫公平吗？公平一定是具体而微的。就像这份合同，按照合同法是完全有效的，但事实是他们欺负了一个90岁高龄的老人，那难道说我就可以这样？站在法庭上，仅仅指责他们缺德，就可以讨回公道、赢得官司吗？但是法律最重要的，还是应该要维护公平，而不仅仅是判定合同的有效性。
还有事吗？您再考虑一下。毫无疑问，中介隐瞒了真实的市场价格。如果房主能够掌握到真实的市场价格，绝对不会签署这样的委托协议。老人的身体健康，具有相应的民事权利能力和民事行为能力，而中介公司也不存在任何欺诈、胁迫的手段，或是趁人之危。所以，我方认为这份带有佣金分成的房屋销售代理合同是有效的。法律最重要的是维护公平正义，而不仅仅是判定合同的有效性。而这份销售合同最不能让人接受的就是，原告是一位对中介表示完全信任的90岁老人，而根据合同法第54条，可撤销合同，下列合同，当事人一方有权请求人民法院或者仲裁机构变更或撤销：一、因重大误解而订立；二、在订立合同时显示公平的，而本合同就是基于重大误解订立，同时又显示公平。小罗哎，太谢谢你了！你看我也不知道怎么表示你。阿姨，我知道，如果您一定要谢呢，首先您得谢我们封主任，他很支持我们工作。然后呢，你应该谢谢我的助理，就是他黛西。那句法律最重要的就是维护公平和正义，而不仅仅是判定合同的有效性，就是他说的。这。哎呦，谢谢你了，谢谢助理姑娘了，谢谢了。康阿姨，康阿姨，对不起啊，你们稍微打断一下。史上最贵退一赔三汽车案2审终审判决，被告赔偿原告11万元，还承担了31万1千元的诉讼费，神反转。老大，我建议啊，从现在开始，我们应该形成一个传统啊，那就是每赢了一个官司，我们大家应该一起来庆祝一下。如果这样的话，罗宾律师1周就得开个 party。不，我是说呢，像这种重大的官司实现了神反转的，我觉得这样应该形成一个我们的律所文化，我们要让公众知道，我们的律所是一个什么样的律所。我们要召开新闻发布会，同时呢，应该让主管部门知道。律协呢，准备表彰罗宾律师为他扶持弱势群体做出的努力。我们律所呢，已经上报了总部管理委员会，准备晋升罗宾律师为高级合伙人。哇！恭喜恭喜恭喜！那我呢？我刚刚为了咱们律所打了一个神反转的官司，1650万呢。娘哎，1650万呐！娘哎，那个小罗啊，你看我给你们多少钱合适？哎，这个事当初咱们也没说好。康阿姨，您这个不需要钱，我们对您是法律援助。法律援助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是免费的，不要钱啊？是。娘哎，小罗啊，谢谢你们了哈。康阿姨，不用老说谢，不用谢，这是我们应该做的。哎呦，真是谢谢你们了，谢谢了啊！那我们送康阿姨出去，好，让她送走你。谢谢哈，谢谢了啊，可以了。哎。你可以下班了。谢谢您。那我给您换杯茶吧。不用换了。那我把茶杯还有茶壶给您洗干净。不用洗了。可这是您定的规则，我必须要洗干净。为什么要定制规则？你懂吗？定制了规则，就是为了遵循规则。不对，制定规矩是一部分人制定规矩，然后让一部分人去遵守规则，
可他们从来不遵守规则，还说自己是不按常理出牌。他们是谁呀？不是说好了你不能来这儿吗？我们说好的是我不去你办公的地方。 5000块钱，还有在携程上给你买的回程的票，你现在就可以走了。刷身份证就可以进站，一路平安。南站。 你怎么又来了？你要什么？你说吧。我要你孝敬我，照料我，看护我，心疼我，热爱我。怎么了？这香油进口的吧？ 还真香嘿！我已经给过你钱了。那你呀，好好学习一下这个中华人民共和国老年人权益保护费的规定。那不叫中华人民共和国老年人权益保护费。不管它叫什么，反正在法律上啊，你有赡养我的义务，你给我钱那是应该的，那叫赡养费。对，我给你的钱是叫赡养费，不叫保护费。 你不能动不动就来骚扰我、威胁我。我什么时候威胁你了？我来就想告诉你啊，你呀也不能动不动就拿张火车票就把我打发走。这是我家，这是我女儿家。哎，要不你打电话报警啊？我看警察能把我怎么着？ 反正我没地儿去，你没地儿去也不能在这儿。你对我有误解，娜娜。丽娜，是，丽娜，李小娜，你姓李，是我的姓。你走不走？我们好好谈谈。我跟你没什么好谈的。 这是我家，这是我女儿家。哎，要不你打电话报警啊？我看警察能把我怎么着？反正我没地儿去。你没地儿去也不能在这儿。你对我有误解，娜娜。丽娜，是，丽娜，李小娜，你姓李。 是我的姓，你走不走？我们好好谈谈。我跟你没什么好谈的。那行，那你什么时候想谈什么再说呗，那着什么急呀？是不是？你到底要干嘛？我没要干嘛，我就是想等你什么时候想跟我谈。 你等吧。
您好，我在携程上订的房。麻烦您出示一下身份证。好的。先查一下。稍等。我用手机支付行吗？我出门时候换了一个包，我钱包在另外一个包里。没问题。身份证出示一下。我身份证也在那个包里。没有身份证办不了入住。手机现在都实名认证了。这个不行，身份证复印件是要上传的。那微信和微博行吗？也是实名认证过的。对不起，我们需要的是有效证件，手机呢不是证件，什么也证明不了。你们就不能通融一下吗？实在不好意思。丽娜姐，你没事吧？我陪你去找他，这不是无赖吗？他。算了，这么晚了，真把他轰到大街上，他还真没地儿去。那他之前都住哪儿啊？这儿混混，那儿混混。现在岁数大了，跟谁混都不招人待见了，就来找我了呗。如果他真的要赖在你这儿，你还真的不好赶他。就算是报警，警察来了，他也是你父亲，你也不能把他赶到大街上去。欢迎再次乘坐里程专车。谢谢。再见。谢谢师傅。不客气。哎，你们俩今天怎么坐同一部车来上班呀？何在老师，待会儿咱们仨还得坐同一部电梯呢。黛西，你现在跟罗宾学的，这样特别不好。我学他什么了？傲慢、偏见。怎么了，丽娜？哎，何老师，哎，何塞老师，你为什么故意不跟我乘同一部电梯？你别惹我。丽娜姐今天心情不是很好。谁让她心情不好了？谁欺负她了？反正不是您。那是罗宾。哎，你必须告诉我，否则呢？否则你就不是我的朋友。
我知道你想说你本来就不是我的朋我没有这个意思啊。友，那你是我的朋友。丽娜姐最近有一些个人问题。个人问题？嗯。我说我最近看她有点不太对劲儿呢，交男朋友了？男朋友看不上她？不会啊。哎，你快跟我说呀，我这血压都升高了。那您赶紧去吃点降压药啊。队长啊，刚才在拿啤酒啊，小小多帅。你来这儿干嘛？不是，你把钱包忘家里了啊？我怕你以为丢了着急就给送过来了。是啊，还专门让老父亲来送一趟。这怎么了？怎么了？这是？没事，那个丽娜脾气不好，都是我小时候给惯的。没办法，我就这么一个女儿，怪我。能理解，能理解。这个当爸爸的吧，都这个惯着女儿。这我们家就是，我爸特别惯着我姐，我姐就脾气可大了，是吧？罗宾，你们家也是吧？你爸是不是也特惯着你姐？是啊，你看这是当父亲的容易吗？你说，要不是怎么说可怜天下父母心呢？啊，您说的没错。你们领导特好哈，哎，哪天要上我家去啊，我给你炒俩菜，我当过厨子，我有证的，咱俩再喝2口啊。好，没问题。那行，那你们忙活，我就走了啊。辛苦你送一下李叔叔。哎，别，哎，留步，别，我送了您啊。是，这边，这边。你为什么不告诉我他是你父亲？他都跟你说什么了？他说他对不起你，他希望你能原谅他，他是爱你的。那我要是不能原谅他呢？不原谅他也是你父亲。这改变不了。